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这是一个大一款的电动工具锂电源，故障是进水之后，这位朋友自己用酒精擦拭了一下，但是现在依旧无法充放电。圈一个重点，看一下它的故障原因以及如何进行维修。首先测试一下它输出端的电压，看看有多少。经过测试，输出端的电压只有15伏，明显电压低。这样的话，很有可能是里面的保护板或者电池组有故障。下面需要拆开外壳做进一步的检测。外壳打开之后，可以看到保护板是大一原装的，这一边的电池组有明显的生锈现象，但是已经擦拭干净，保护板上并没有明显的损坏。接着测试一下电池组的电压情况，先测试一下输出端的总电压15伏，跨过保护板测试一下电池组16伏。单个电池的电压，第一朵 0.7 伏，第二朵 4.1， 第三朵 4.1， 第四朵 3.6， 第五朵 4.1。从电压测试情况来看，有2堵电池出现了故障。下面再用电池内堵测试仪做一下确认。第一朵11毫 0.7 伏，第二朵看一下7毫 4.1 伏，第三朵7毫 4.1 伏，第四朵9毫 3.6 伏，第五朵7毫 4.1 伏。从测试情况来看，第一朵和第四朵电芯不仅电压低，而且它们的内堵值都偏大，肯定是里面电芯有出现故障或者损坏造成的。询问了一下这位朋友，他表示电源不经常使用，所以说只需要将损坏的6块电芯做一个更换，使它的功能恢复正常就可以。那接下来开始操作，首先拆除掉它的充放电保护板。可以看到保护板下侧的支架上有水锈的现象，保护板上也有水渍，不知道这个保护板有没有损坏。接下来需要将这些电芯的连接叶片全部给拆除掉。拆除的时候发现大部分电芯的电极上有比较严重的生锈现象，这块电源应该进水挺严重的。将连接叶片拆除之后，我们需要测试一下单个电芯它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。通过测试，它们的内堵值平均在18毫左右，电压 4.1 伏。将这些抑制的电芯挑出来，后续还需要使用。确定哪些电芯能够继续使用之后，做上标记，然后将电芯从电池支架中拿出来，需要对它们做一下清理。首先对这个电池支架里面做一下清理，防止安装新电芯的时候无法安装到位。接着需要对这些电芯做一下清理，同时对它的电极做一下除锈的打磨以及焊点的打磨。将电芯打磨完成之后，还需要对电芯的电极做一下防锈处理，可以涂上一点凡士林或者说除锈剂。接着就可以按照电路板的方向找一些合适容量以及内堵值的电芯，重新组装这个电池组。在进行组装的时候，这些旧电芯的正极一定要贴上轻壳纸，防止焊接的时候出现短路等故障。将电池组放置好之后，一定要将它们压紧。压紧完成之后，再对照一下保护板，用专用的连接叶片以及点焊机将这5堵电芯做一个3并5串的串联处理。将电池组点焊连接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测试一下它们单电芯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。第一小朵7毫 3.9 伏，第二小朵7毫 4.1 伏，第三小朵7毫 3.9 伏，第四小朵7毫 4.1 伏，第五小朵7毫 4.1 伏。从测试情况来看，它们的内堵差现在已经很小了，压差稍微有点大，一会儿需要做一个均压处理。电池组确认没有问题之后，就可以将保护板做一下清理，最主要是清除一下它连接孔内残余的焊锡，然后对照一下电池组总正负极的方向， B 加对准电池组的总正极， B 减对准电池组的总负极，将这块电路板进行安装并且焊接。组装完成之后，在放电端子上接上电子负载仪进行放电。放电的时候测试一下它们电池组的电压，看看是否均衡，没有太大的下降现象是正常的。接着看一下电子负载仪上的放电情况，放电电流在10安左右，电压和电流都比较稳定。由于现在电池组的电压不均衡，有的在 4.1 伏，有的在 3.9 伏，所以说需要对电池组做一个自动均压。接上线之后，打开自动均压仪，它就能够将所有电池的电压达到一个均衡的目的。自动均压完成之后，我们再测试一下单电芯的电压情况，看看是否均衡。第一小堵的电压是 3.94 伏，第二小堵 3.94， 第三小堵 3.94， 第四小堵 3.94， 第五小堵 3.38 伏。它们的压差在 0.005 伏以内，很均衡。
接下来需要拆掉均压线，找一个原装充电器，实验一下它的充电功能。插上充电器之后，可以看到红色的充电指示灯能够正常点亮。这样的话，这个锂电源进水之后无法充放电的故障就解决了。按照这个步骤进行清理之后，只要电芯不出现损坏，也能够使用很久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。那么就拜拜喽。